从中国制造迈向中国制造，在自动化智能化生产变革的道路上，杰昌驱动锐意创新，走在行业前列，生产全方位自动化，引领行业向自动化转型升级。目前杰昌驱动生产自动化已贯穿产品工艺改善、零件制造、成品组装、品质检测、包装、仓储等全部环节。自主研发的立柱内壁自动喷刷油膜设备、自动喷塑线，以自动化技术突破行业工艺瓶颈。自动激光切割机、焊接机器人集群，实现高速精密加工。电机自动生产线、自动精密注塑机群、齿轮箱自动装配线、SMT 无尘车间、丝杆总成装配线，打造高品质零部件，提升产品一致性与可靠性。升降立柱自动装配线，铸就高质量成品。产品全功能自动检测设备，保障精品下线。独立二维码系统，打造透明工厂，构建产品全流程质量管理追溯平台。全自动包装流水线，马舵机器人，立体化高集成的智能立体仓库系统，全面提高生产物流效率，精益生产，精工品质，创新无止境，初心永不倦。杰昌驱动持续投入大量资金，在研发、人才、技术引进等方面不遗余力，逐步实现数字化、网络化、智能化的全面升级，完成由自动化生产向智能制造的华丽蜕变。站在行业的浪尖，是一份气魄和责任。杰昌驱动用科技赋能智慧办公、医疗康护、智能家居和工业自动化，提升社会大众的工作环境和生活品质。杰昌，科技驱动智慧生活。